候选人蔡英文今天则是进军了竹苗这客家庄来扫街。不过近日来的南征北讨可能把他累坏了，这2天受了风寒，一边拜票，一边还不断的咳嗽、流鼻水。 关键72小时，蔡英文脖子上绑花布，攻进客家票仓。除了狂扫苗栗，还有新竹市闹区圆环测试人气。医生护士从诊间冲出来喊动算，新娘子穿白纱也来激情相挺。这边有人比大拇指，但后面是呛虾。没关系，扫街是不是动员看得出来？手上小旗子是宣传车上随意丢出来，自动集结支持者开心满地捡。要不好彩头，葱蒜都拿出来挺，连小朋友都跑到学校围墙上凑热闹。 我知道客家乡亲感到非常的高兴，因为有客家妹做候选人，而且客家妹要做台湾第1任的女总统，来好不好？非常期待我们能够在我们的实力的得票率可以达到45%以上。 绿营新竹也喊出要拿过半，只是蔡英文拼了命南征北讨，选前似乎又受了风寒。蔡英文1次、2次猛擦鼻水，受访前忍不住直接从口袋掏出卫生纸再擦。总统投票前，蔡英文只能拿出客家应景精神，跟感冒病毒搏斗了。TVB 新闻李国正、林秉仪 SNG 小组苗栗新竹报道。